得啥吗？嗯，两头的那个乌龟，好不好？乌龟，两个头的乌龟，双头乌龟，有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有，好不好？不好，很难讲啊。OK， 好，我们一生呢，在这个实验室里面呢，做什么？是制造这个 mutation， 是不是？为什么呢？你要制造这个突变，因为你要研究什么？研究变异，这个人界的里面的突变是吧？你是研究那个好的突变还是坏突变？好的呀。好的，给一个给我看。没有的。完全没有的。我们是研究坏的。差不多，我们的儿童院全部都是在研究坏的突变的，而且我们在福丹一天的开会，从头到尾就是讲这个坏的突变，心脏这个突变，那个突变，但是答案是什么？要怎么除掉这个突变？没有人说我们这个突变是好的，没有人。好，我再跟你解释一下，再讲一下。突变是什么样？突变是这个进化论的那个引擎啊，对，发动机啊。你没有这个突变呢、啊，就没有进化的。一定有突变，一定有突变，但是一定是好的突变才好啊。坏突变有什么意思呢？所以这个里面有矛盾啊。再来一次，比如今天出来一个 baby， 生了 baby， 我再跟你开玩笑。那不给看，跟你开玩笑。今天当你是妈妈，那你生了一个 baby 出来，那我突然间我是新生儿医生了啊，我是专家，我就跑进去，哇，恭喜你的 baby 有个突变了，很好的，完了，你们这样讲，没有，不能恭喜，没有，因为我们都知道，做医生的突变是坏，没有医生。正常的头脑会说突变是好的，只是在科学里面做这个电脑里面的时候，前面的你这个理论可能有个好的突变嘛，但是医生不会，护士不会，你在产房里面，这个突变这个字都不敢讲，差不多，是不是？大家一听到突变，你这个意思是吧？就是刚刚你讲，哎呀，为什么这个不对不对的？突变是不好的事情。突变，所以这个是我们在想的。所以你看这个 cancer 是什么来的？癌症怎么来？癌症这个最好的那个杂志啊什么的讲什么？你要打破这个密码，这个突变的这个，这是它的密码，为什么？还有一种，这个 cancer 癌症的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是突变，错误，大错，是不是？他没有说是好事，没有说哎，一个好的 mutation， 全部是 blunder mutation， common 不好的，都是坏的，是不是？全部的 mutation 呢，在医学界里面都是坏的。为什么我会有癌症？因为一个突变，两个突变，三个突变，四个突变，为什么？第一个可能你补不到，第二个可能你补不到，第三个你不可能补不到，第四个你补不了。你就做你了，你就出来了一个恶性的细胞出来。我们都知道不好玩的，你看突变。如果我跟你讲，你今天我查到你血里面有突变，你会不会恭喜我？你不会，是不是？一定是有做不好的这个事情。你讲，我们都知道突变从哪里来，都是从我们的周围来的。你们做环境和卫生都知道，哇，这个环境太坏了，什么东西都可以害死我们，是不是？我们尽量要保护自己，是因为觉得太多危险了。你不会说哎，我有一次是开玩笑，我在这个 X 这个小的早产的这个那个机器进来，要帮他 X 光照这个小 baby， X 光你知道也可以产生突变，是不是？那我跟那个那在照 X 光的时候，人怎么样？医生护士怎么样？躲开是吧？六次是吧？离开差不多，没有回来，我们可能会得到个好的突变吗？没有相信，没有一个人相信。我们都知道，你种这个东西也好，污染也好，你种 X 光也好，用什么的化学品啊，什么打进去呢？只有坏，没有好，没有人说哇可以做这个好的，
两个头的乌龟，那是什么玩意？是不是？他顶都会做两个头的乌龟出来，不是好吗？是不是好？所以你看，随便一个杂志，你看《New England Journal》新英格兰的，他讲的这个癌症啊，什么东西，你就看，一大堆一大堆的什么的，都是突变突变，也看清楚啊，它是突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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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，而且这都是说是一个病，一个 defect， 就是一种缺陷啊，瑕疵、缺点、毛病，都是用这种名词来描写，没有人说这个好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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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No, of course not. 你差不多随便你看什么杂志，一开一定是看到这个突变这个问题。差不多现在的 modern 的这个文章里面都是的，每一个文章都这样讲。你想你看你所知道的病啊，糖尿病、白血病啊、结肠癌什么东西呢？都是来来去去也是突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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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无论随便多好，都是突变突变，对吧？哎，那这个是不是突变来了？还是突变来？是的。没有，一定不是啊！因为呢，我们知道，如果你是有个聪明的父母，那你希望那个孩子是聪明的，你不会说他这个是个坏的一个基因的，是不是？都是一个好的基因，就是得保护的基因，是不是？没有一个人真的是找到一个好的、聪明的突变。聪明就是。没有聪明突变，你去找什么文章都找不到。他们只可以说：“哎，这个基因可能跟这个聪明有关系，跟那个有关系。其实很多很多基因都跟聪明有关系的啊，所以加起来可能就是很聪明嘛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但是你不会说啊，我希望可以有个好的突变，我生的孩子多一个聪明孩子就来。”OK， 所以你说，哎，那真的没有好的突变吗？可能有啊，可能有，因为大家都说有嘛，就应该有啊，有。这个勇者神龟，他是突变的，是不是？他的故事是很对吧？所以他是纽约的那个排水沟里面，是不是？全家很多这个放射性，当当当当当，他就蹦出来一个勇者乌龟去了，有，有这个记载。还有呢？你回去看看达尔文先生那个文章呢，谢谢你，达尔文的文章呢很好看的，我觉得很有意思的。他其实蛮谦卑的，他讲到他里面的理论上很多问题，他都很坦白承认，人家就知道，但是原文都这样写，因为他写英文很简单，他知道。他说呢，哎，其实一个本能这个事情呢，他已经是搞不清楚了这个事情，还有呢 ，origin of life 生命怎么来这个事情呢？这个东西跟这个 brain 这个头脑呢怎么样？怎么样可以讲得通呢？可以想清楚了，已经可以将我的整个 theory 整个理论就推翻了。什么？为什么这样想呢？为什么这么绝呢？他觉得哎呀，这东西太 wonderful 了，太厉害了，我真想不通他怎么样可以。他那个是150年前，他惊讶这个本能的惊，他的东西想不通，头脑怎么想得通？人的生命怎么来？他是想不通，哎呀，太离谱了啊！可以说 ，OK。一个 baby 生出来，这个是我朋友做的这个实验。这 baby 生出来，如果你讲一个脸孔，就是摆在他前面，哎，那个小孩子呢，一出生呢，不久了，他就会，所以来看，其实他就会 focus， 一有焦点的时候呢，你知道，哎，他有注意力，他里面觉得这个是对的。比如你这样给他，哎，他就会这样；你这样摆他呢，他就不理你，他的眼睛就走来走去。你再搞这个，他又不理你。啊，就是意思那个 baby 他 somehow 他有一种印象，他知道谁是一个正常的面的这个是本来没有教他这个做出来。本来的东西呢，这个三门就是三门鱼，他特别保护的，就是哪有的例，不是到处有都有例子是吧？我觉得这个例子最好啊，因为什么呢？他这个很危险的，他一生命都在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吃这个美国的三文鱼？应该吃了，很好吃的，真的好吃的。你知道别的鱼不要吃，只是三文鱼，又便宜又好，然后大块肉。OK， 他们要走1000英里的跑上去，哇，这个东西完全不没有人明白是吧？要跳跳跳跳，要整心的跳跳跳跳到后来怎么样？死掉，没有力量。他全部的精力都要跳，因为要跳上水哦，你都不能跳，他都会，跳跳跳。我要搬去西雅图嘛，西雅图附近是全部是这些东西，很好看的，看他们在跳跳跳跳跳上去，很好玩的啊。
现在顺便呢，怎么样呢？就是他们不吃东西了，这段时间没时间吃了。哎呀，好像你们两个这个外科医生一样，不吃东西的人，你做事都是有点疯狂。一路回去什么地方？出生的地方，对吧？他知道出生的地方，这很奇怪啊。我说 OK， 他背到怎么呢？就会回去这个故事啊。但是呢，他一到上面就死掉，那个小孩子呢？小孩子没有人叫他，他又往回讲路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很奇怪？是不是？他要 down 一路一路，还要走一万里的英里的路。这一次不只是下山，还要再去海边。为什么呢？他回民岛啊，回民岛。大家都回民岛，回民岛去哪里啊？我们大家都是新生儿啊，是不是？都是刚刚出生的，是不是？没有人照顾的。我们说这个 no parental guidance， 没有这个，你们在 TV 有这个 PG 嘛 ？PG 就是这个是父母准许的，没有父母准许，没有父母在照顾的，没有 PG 的，他就自己自动的跑，也没有哥哥有姐姐，什么都没有，全部是新上的那种这个路，太厉害了，他就是一万公里，每一条不同的，每一种鱼是自己一条线的，不干饭的。你是你自己种族，你就自己种族，不要理人家，就是这样。你想到这个亚洲的不跟这个美国人啊混，亚洲那些人，美国在这里不跟你混，种族歧视的人民，所以都是好的有这个本能，他就是那不错。所以你要什么样的解释呢？都是想不通的。所以这个达尔文先生就说：“哎，给报。”他说这个东西呢，这种东西啊，头脑也是一样，这个生命的来源也是一样，全部这些东西啊，其实是超过我们能够想象得到的。你要怎么想就想不通，可以说是这个意思。